有谁？还有谁啊？来者何人？报上名来。俺乃是梁山好汉，顾宝义宋江是也。宋公明，梁山泊的头领宋江。哎，是真宋江还是假宋江啊？就是。不知死活的梁山贼人，爷爷等你好多天了。拿命来！起来！乡亲们，这就是梁山的头号反贼宋江，原来是个草包，是个孬货！哈哈！爷爷饶命啊！爷爷饶命啊！尔等鼠辈，龌龊至此，脏了某家擂台，下来！拳打梁山四面，脚踏水泊八方。此等做法，无非是要激我上台，平心静气，摸中了奸人的诡计。来人！大人，去吧。是。好，今日得壮士擒得梁山匪首，真乃大功一件。来呀，赏金100两。谢大人。大人，卢俊义传来拜帖，不时便来打擂。卢俊义要来打擂，壮士可有把握？莫说是他区一个卢俊义，就是梁山贼人一起来了，某家也不会怕他半分。一并擒了，正好为圣地献祭。请大人放心。这就是他的下场！好汉饶命！好汉饶命！从我的胯下钻过去！钻！我钻！来者何人？水泊梁山的英雄个个了得，怎会向此等莽夫低头叩饶？这是真的，一看就不行。
中用，打！擎天柱人员当真不知羞耻，就弄了这么多甲，险些被他骗了。
我的去留，由不得你等做主。谁敢害俺家兄弟性命，杀！天牛哥哥，你怎么来了？小乙，你快走，我与官兵来战！也是黑旋风李逵。好，黑旋风李逵，来人，给我抓住那个梁山贼寇，快！快给我抓住那个梁山贼寇！小乙天牛哥哥，来，不如这样，哥哥啊，小乙留在这里，你呢，杀出重围，回到山上，跟众位哥哥说，就别来救小乙了。不行，那哪行啊？他们在那儿呢！站住！站住！啊，哥哥，小乙，你赶快走！哥哥，你走，走了。小乙，这满大街的官兵都认得俺天牛啊，俺如何脱得了身？兄弟，你先走。哥哥，这样吧，我们一同杀出去，城外集合。好。小乙，主人，小乙，主人怎么样？小乙没事，只是那铁牛哥哥，不知杀到何处去了。莫让官兵伤了他的性命啊！我儿放心，花荣兄弟已经派人去接应了。主人，此番打擂，不是铁牛哥哥的错，都怪小乙一时性急。待会儿有时间，你得跟为父好好的说说，你是如何打的此擂。吁，四处寻遍了，不见那黑鬼的下落。啊，不会被官兵给抓去了吧？那倒没有，刚才几个官兵说他已经杀出去了。你说这黑厮，这黑脑袋里都想什么？自家兄弟来救，他自己却跑了。或许是铁牛哥哥担心宋江哥哥会责怪他大闹东京，于是不敢来见呢。亏这个死小子想得出！既然他已经杀出了重围，我看我们不用煞费苦心的再去寻他了。啊，对了，主人，你是如何找到小乙的？泰山摆擂之事，梁山早已知道，我们岂能袖手旁观？所以，这才让军师指挥，为父领兵，来趟这趟浑水。哎，
铁牛不曾回山，我们便猜想，他定来泰安闹事。果不其然，在这里碰到他。我看这样，铁牛就让他在外面多耍几日，等没有去处，他自会回山。咱们在此地也不宜多留，我看还是赶快回山吧。哈哈！好神力，好巧力！哈哈，你没了退路，还不出墙去？出了此墙又如何？一墙还有一墙高。哈哈，刚才就差一步你就出墙了，还差1寸就毁了你菜园子的墙。哈哈，走！师傅，再使些力气！中邪了！总比你出汗强！哈哈！哈哈哈哈哈哈！哈哈哈哈哈！打得好！哈哈，痛快呀！啊！哈哈哈哈哈！请赐教。等一下，为什么？鸟头，来，教头，有请。我不能拿这袋银子，林冲不是贪婪之人，我只想要回我那10两银子。
洪教头，且慢。请把大官人借我的10两银子还给我。师傅不可杀人！教师，你打不过我的，再打就是自取其辱。把银子给我，我卖个破绽给你。今天就摆成较量成平手的姿势，怎么样？日后你仍能在大官人的庄上行走。打不过你，我杀得了你！你这个贼配军，身披枷锁，赤手空拳，我看你能撑得了几时？是你自取其辱，逼林冲要银子，还想要我的命？胡教头！林冲羞辱我，就是羞辱柴大官人，羞辱庄胜的媒人庄客。你们平日里口口声声都叫我师傅，这会儿怎能冷眼旁观呢？给我杀！大官人，快点停手，不要伤了牢城人犯呐！你们只管让林冲施展本事。你们看他的脸上有丝毫的怯色吗？也好让这些欺负赤手空拳、披枷带锁的人知道，欺人是自辱。好个豹子头林冲！惭愧！教头心里可是只想，这些人都是我的门下，如何叫小可的面子上过得去？设法叫他们赢了，又不失自己性命吗？大官人知道林冲所想。林教头真个是，生死关头还能替他人着想。我柴进好酒好食相待，百般尊崇，为的就是让教头使出真本事来。要不就是我柴进有眼无珠，是不是让我柴进抠出眼珠子来，扔在地上，扔在土里呢？好，
那林冲就倚棒作枪，看林家枪法。好，那10两银子，是林冲忍气吞声，不顾80万禁军教头颜面，咬牙闭眼出言，向柴大官人乞讨借来，只为送给牢城管营，不被棒打致残，换得日后能挣扎着活着回到京城，与妻子团聚。他是戴罪立功，找回人的尊严，实在迫不得已，多有得罪。你这人好狠！把这猪弄回去。这里有2头黑猪，你是要拦这头，还是你那头？你这厮，去告诉他，有个黑大个找他，他要问洒家是谁，你就告诉他洒家是他的亲戚，前天刚娶了他而已。去。陆提辖又是远迎。甄图在哪儿？他有生意了。哦，郑大官人去街里打酒去了。陆提辖，稍坐，我去叫。哼，征途。你以为洒家不认得你？
哈哈哈！提辖呀，小人原本是上街给提辖去打酒，怕提辖客气不肯，所以才打了诳语。嘿，提辖，哎，你们哥几个别傻站着，赶紧给提辖上茶呀！提辖，来，请坐，请。提辖，请。提辖，茶。你不是说要给洒家打酒去吗？哦，提辖说的是，我这就去。光吃酒怎么行？对了，你还得给洒家去找上几个大闺女，再把你姐和你妹、你姨和你姑一并找来陪洒家吃酒。这时辰要是早，洒家便回去；这时辰要是晚了，那洒家便在此住上一宿。提辖说要了，小人没有姨娘，若是要有姨娘，我就劝他改嫁于提辖。原来你这厮是个遇上软的便往死里欺负，遇上硬的便玩了命的做奴才，这样的货色最为卑劣，猪狗不如。猪狗做不得奴才啊！不用他就去了。洒家奉小冲经略相公君旨，要10斤精肉，切成臊子，里面不能有半丁点肥的。是的，是的。哎，赶紧切10斤精肉去。哎，洒家不要阿杂小子们的手切，你亲自去切。好，我切，我亲自切。提辖呀，忙了半个时辰，都给您准备好了。您看是不是找人给您送什么送？还没完呢！再要10斤肥的，上面不可看到半丁点的筋肉，也给洒家切成臊子。哼！提辖，这精瘦的怕是
府上包馄饨，可这肥的干什么用啊？这是小城经略相公的吩咐，你敢去问呐？只要府上用它，何用就好，何用就好。殿下儿果然前来报信。俺要是不来，朕突尼斯得了信，非追上金翠莲妇女不可。可恼还要让洒家陪着这4亿晌午。哼，等他们走远了，才能再教训他。哼。熬到中午，怕是连中午饭都吃完了。去，给铁侠送到府上。是。再要10斤寸金软骨，不可见得半丁点肉，也要切成臊子。你这厮分明是来消遣我的。翠莲和金老儿应该走远了。对了，洒家便是特地来消遣你的。你这厮欺人太甚！你个提辖算什么？洒家正等你爬刀呢！啊！洒家头在老种经略相公门下，做到关西5路联防使，都未敢叫镇关西。你一个杀猪卖肉的屠户，出口不如的东西，也敢叫自己镇关西？你是怎么抢骗的金翠莲？洒家没打你一拳，便骂你一声，也算是先跟你打了招呼。刚才这一拳，为的是你抢骗金翠莲妇女。你招摇撞骗，欺凌弱小，抢骗妇女。洒家这一拳，要打你的眼睛，把你打成真眼瞎，让你看清楚打抱不平的好汉。
是娘贼还敢硬口！你这头肥猪！你这头肥猪！你往哪去？好，起来跟洒家打！你这头肥猪！好，往哪里跑？往哪里跑？好，你这头肥猪往哪儿钻？哎，出来啊！你跑！你这头肥猪，你往哪里走？啊！呸！你这个破落户！你要是给洒家硬到底，洒家倒饶你；你要是给洒家讨饶，洒家却偏不饶你。哈哈！这一拳，洒家为了百姓，恶贯满盈，强霸一方，居然以镇关西自居。洒家打你的脑子，让你清醒呀！哎，你这黑猪，再起来和洒家打！哼，这厮也真不耐打。哈哈，哈哈，哎，你这厮诈死，待明日你安好了，洒家再来找你理论。哼！哎，过去看看，看看，看看人怎么了？会不会死了？哎呦！汉子，你要是把这铜钱剁开了，我给你3000贯。哼，干嘛？闭上你那鸟嘴！找打啊！找死啊！你且说，这第2件好处是什么呀？吹毛得过。吹毛得过，我不信啊！大哥，哎，吹毛得过，你过去让我看看。你且说，第3件是什么？说呀！这第3，杀人不见血。怎么个杀人不见血？把人一刀砍了，并无血痕，只是个块。哼，我不信。你用这刀剁人给我看看。这进城里如何敢杀人？你若是不信，我杀只狗给你看。你说杀人，不曾说杀狗。你不买就算了，胡搅蛮缠什么？你用这刀杀个人给我看看，不然就把刀给我。别人怕你，俺可不是你能撩拨的。哟，来，往这儿看，看呢。我与你今日无仇，昔日无冤，没来由我杀你干嘛？不敢杀我。啊，那就把这口刀给我。想要刀，拿钱来。没钱，没钱你揪住俺干嘛？我就想要这口刀。不给。你要是条汉子，你就剁二爷一刀。不敢剁，就30文钱把这刀卖给我。你这泼皮，莫不是想找死？哎，你说对了，跪地上给二爷磕俩响头。二爷我善心一发，就不打你了。也不要这口刀，怎么样？问你话了，怎么样？哎，哎呀，哎，大哥，哎，你们全给我闪开！你把刀给我！
各位街坊邻舍，大家都看到了，杨志没有盘缠自卖家传宝刀，是这泼皮牛二来强夺洒家的刀。现在他死了，俺也算是为民除害。俺现在要去官府自首，请各位乡亲随杨志一起去做个见证，是这泼皮牛二要来夺刀杀我。我在东京的时候就听说过你的事，你误杀牛二，说起来，也算是为民除害，还是件好事。来呀，给他开枷，是，留在厅前听用。我不管你是不是军犯，在我心里，只有好武艺，为国效力。我很想提升你为军中副排，月值1份俸奖，只怕众人不服。不知你武艺如何？小人是武举出身，曾做过殿司府制使一职。这18般武艺自小研习，今日得梁太守抬举，如拨云见日一般。杨志若得寸进，当效衔环备安之报。好，传下号令，叫军政司告示所有诸将，来日都出东郭门教场演示武艺。副排军周瑾上前听令。周瑾在，令副排军周瑾施展本身武艺。得令。好，好。叫东京对波来的军舰杨志。大人，你敢与周瑾比武吗？蒙恩相差遣，不敢有违。好，给他取一匹战马，应付军器，叫他披挂上阵，与周瑾比武。是。你这个贼配军，敢来与我交枪？是贼配军，但若论比枪，你未必是我的对手。
若论今日他二人比武，虽未分武功高低，但刀枪本是无情之物，乃剿贼杀寇之用。今日军中自下比武，倘若有了伤害，轻则致残，重则丧命，但于军中不利呀。那如何能试出高低呢？可命他二人去了枪头，各用毡片包裹，在地上沾了石灰，再各自上马，身穿倒衫，两枪相交，身上白点多的就会输。就照大刀文达、文督监的意思去办。遵命。漂亮！好！好，结束。哎呀，你看看你的身上啊，你恰似打翻了豆腐，斑斑点点，约有30-50处啊！你的前官参你做了军中副牌，量你这般武艺，你怎么带兵去讨伐？怎么做军中副牌呀？杨志，你替此人职务。大人，在下不服，容我与这贼人再来比过。周瑾枪法生疏，弓马娴熟，若贬了他的职务，恐怕涣散了军心。再让周瑾和杨志比试弓箭如何？好，令周瑾与杨志比试弓箭，你二人胜出者，我有重赏。命你二人共射1块靶，每人3支箭，以射中靶心多者为赢。这杨志可真不简单呐！查看箭靶，杨志上。军政司，准备文案，让杨志替换周瑾的位置。多谢恩相厚爱。且慢！请问这位好汉是哪里人？
此人乃大名府留守司正牌军，名唤索超。因他性急，拖延入伙，为国打仗，只要争气，当先厮杀，因此人称急先锋。周瑾病患，还没有好，精神不在，所以部署给他杨志。小将不才，愿和他比试武艺。若杨志输我半点便宜，也不用接替周瑾，就让他替了小将之意，虽死而无怨。大人，那杨志既是殿司制使，必然好武艺。周瑾不是对手，正好与索正牌比试武艺，一见优劣。我指望一力要抬举杨志，收买他去押运生辰纲，怕众将不服气。等他赢了索超，他们也就死而无怨，没话说。杨志，你愿意与索超比试武艺吗？恩相有命，安敢有违？既然如此，去应用兵器与他，你们二位要小心在意啊！奉相公旨意，二位将领必得勇于相斗。若赢了，必有重赏；输了，必有责罚。相爷，论他二人武艺，皆可重用啊。好，就叫军政司提升二位为提督使。今天我就参了你们二位。谢恩相，谢大人。见过恩相。杨志，台上说话。恩相，杨志，我已着落大名府差10辆太平车，精心挑选出10个禁军军汉，个个以一当百，听你调遣，押送车子。每辆车子上插有一面黄旗，上面写“贺太师生辰纲，3日内启程。”怎么了？你有事吗？请恩相恕罪。不是小人推脱，这趟差事要是这么办，小人去不了。祈求君旨，请另差他人去吧。我有心提拔你，你可知道这现生辰纲的木匝之内，另有修书信一封，是我在太师面前重重的保你。恩相息怒，听小人细细禀报。讲。小人曾听说，去年的生辰纲就被贼人劫去，至今下落不明。又听说有个叫公孙胜的道人，私下诱使人来劫取这生辰纲，好不容易捉住了那道人，可又让他逃了。这就是我用你的地方，不然我如何在这摆开阵势，为你陪军，坐上副牌？恩相有所不知，如今盗贼猖獗，此去东京又无水路，都是旱路，要经过那紫金山、二龙山、桃花山、伞盖山、黄泥岗、白沙屋、野云渡、赤松林，这几处都是贼人出没的地方，就连一般的客商都不敢独自经过。恩相摆开这种阵势，上面插着旗子，等于是告诉别人这里面就是金银宝物，
那贼人又怎能不来抢劫？这个容易，我多派些小军去护送。恩相不知道那些强人的手段，所谓明枪易躲，暗箭难防，不怕贼偷，就怕贼想。就是再多差500人去，也不济事啊。你说这话，那生辰纲是送，还是不送呀？若依小人一件事，我便押送。讲。依小人说，不用这车子，把这生辰纲都装成10几条担子，再从这里面挑选出10几个健壮的禁军军汉，装成脚夫挑着。恩相再派一个亲信随小人一同去，扮成客商，悄悄地连夜赶往东京。有道理，就按你说的办。是，那小人明日就启程。好，另外，夫人也有一担礼物是送给府内的宝眷的，也让你带着。怕你不知道路，特派谢督管，还有2个虞候跟你一起去。恩相，你如若如此，那杨志又去不得了。怎么就又去不了了？恩相，这10几担礼物都在小人身上，责任重大，其他众人必须听杨志差遣。要早行便早行，要晚行便晚行，要住便住，要歇便歇。我就是叫他们去死，他们也得听着。可如今，不是叫老督管和2个虞候一起去，老督管那是夫人的人，又是太师府的奶公。要是路上和杨志别扭起来，杨志怎敢与他争执？若是误了大事，杨志便说不清了。这好办，我让他们3人一路上都听你的。好，要是这样，小人再有疏失，甘愿领受重罚。好，谢督管，小人在。这些干系，都是在杨志身上。你们3人与他结伴而行，一路上早起晚行，歇息都要听杨志调遣，不可与他磕绊别扭。夫人的事，你们心里都清楚，一定要小心在意，早去早回，不得有误。晓得明白。杨志啊，你果然有勇有谋，不枉我提拔你。我现在就提升你为提辖官，押送11担金珠宝贝，赴东京太师府贺寿。谢恩相。你这厮怎么这么不小心？这箱子里的货物要是坏了的话，你1000条性命也抵不上，知道吗？起来，快！你倒是一身轻松啊！你看，净挑这些崎岖山路走，也不想想人家身上担子有多重。你大路不走，你偏偏走这小毛道，谁知道你有什么居心啊？你这厮哪里明白我的用意？且慢，且慢，起来！提辖别路不好走，不能怪他们。你知道什么呀？这大路人多眼杂，七拐八绕的。我们现在走的这个山路，虽说难走了点，但是能够省下时辰，就能早日到东京，早点把差事交了。正所谓夜长梦多嘛。你们听俺的安排就是了。你这厮，你还没歇够你！起来！把东西装好，继续赶路！快点！快起来！快点！你们看什么看？走！起来！快走！起来！快点！扶他起来！后面跟上！起来吧！
快点，快点，跟上！快点，快跟上，快跟上，快跟上，快点，后面的都跟上，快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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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跟上，后面的跟上。哎呀，快点，快点，快点！哎呀，起来，起来，起来！你起来！你给我起来！好了，好了，别打了，别打了，别打了！哎呀，起来，起来，快起来，快起来！哎呀，别打了！快快快！快跟上！兄弟，前面有树林，快快啊！回来！都给我回来！不准过去！谁让你们到这儿来的？都给我起来！这是命令！谁让你们躺下的？谁让你们躺下的？谁让你们在这儿睡觉的？都起来！起来！起来！都起来！都给我起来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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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这厮说黄泥岗上日头毒辣，没有藏人之处，不让俺们休息。就是啊，现在有大别树林，还不让俺们休息啊？这不是诚心折磨俺们吗？知道个屁你！什么畜生！杨提辖，杨提辖，哎呀，您倒是体谅则个。哎呀，俺们真是热得走不动了。哎呀，等歇一会儿，哎，再走何妨嘛？督管有所不知啊，这黄泥岗正是强人出没的地方。闲时里太平时节，大白日里就有贼人拦路抢劫，更何况如今，各路豪强盯着咱们这些货物都虎视眈眈的，哪敢在这里休息啊？走了这一路了，提辖这番话也说了不下100来遍了，可是也没遇到一个强人。提辖，且让大伙儿歇一歇，却有什么打紧吗？就是啊。你们都听好了，若是再不起身，就吃俺20军棍！你今日别说是20军棍，就是砍俺们20刀，就算树林里失火烧身也无妨。总之啊，俺们兄弟几个一定要歇上一歇。你说什么？说什么？这……住手！不是老夫倚老卖老。当年老夫在太师府中做事的时候，门下军官无数，多少都要卖老夫个面子。你杨志戴罪之身，承蒙相公可怜你，抬举你做个提辖。不过芥菜籽儿大小个官职，竟敢如此卖弄。留守大人将此重任交托于我，在下自当尽分内之事。督管常年在府中做事，不如杨志知道这路的艰难。我不如你知道，老夫在四川两广为太师做事之时，怕提辖你还未降生呢。督管，当年正值太平盛世，岂是如今能比得了啊？哎，好一个比不了！哎，你这厮看不出，倒长有几寸反骨啊！啊，当今圣上英明，哎，如何比不了天下太平？你是要造反？
你是何人呐？为何挡住我们的去路？俺正要问你呢。你们来自何方？去往何处？啊，我们兄弟7人是从亳州来的，我们收了几车枣子，打算往东京去贩卖。车上没什么值钱的东西，我们身上也没有金银。大王，如果你不相信的话，你可以到车上搜啊。我们小人做的是小生意，大王您自是看不上眼呐。俺不是捡净的山贼，俺跟你们一样，把这10几担货物运到东京去贩卖。看到来人，以为是歹人，就前来查看。哦，我们兄弟也久闻这里有强人横行，刚才兄弟你把我们几兄弟胆都吓破了。吓破胆？我看不出，我倒是看你遇到了强人还能谈笑自若。你等不走大路，转进这林中干什么？哎，你这汉子也太不讲理了吧！这林子也不是你们家的营生，为什么你们可以在这儿纳凉避暑，俺们为什么不可以啊？哎，休得无礼！啊，小弟莽撞，壮士休怪。我等上了这岗上，抵挡不过这热气，我们兄弟几人就商量了一下，反正7个人除了这几车枣子，也别无长物，想来歹人也不会加害于我们，所以就商定在这林子里歇息一下，等天色晚了，热气消散了就走，请壮士行个方便。出门在外，自然是小心为上。诸位，请自便吧。啊，谢了。啊，好了好了好了。哎，把车都拴好了。啊，坐。哎呀，原来是过路的客商啊！杨知使，既然有贼，那何不杀贼呀？知道是歹人，原来是一伙贩枣的客商啊！没事就好。难道你们还盼着生事吗？权且让你们休息一下，等凉歇就走。吃烟烟似火烧，夜天河道伴苦叫，奴妇内心如堂主，王子公孙把山摇，把山摇。
烧，野田河道般苦叫，农夫内心如汤煮，王子公孙把山摇，把山摇，把山摇，是炎似火烧。野田河道般苦叫，农夫内心如汤煮，王子公孙把山摇，把山摇。你们可是同伙。哦，原来你们不是一伙的呀！吓死我了！喂，汉子，你这桶里装的什么东西啊？这是我自家酿的米酒。酒？你们这是干什么？哎呀，俺说你这汉子好生胆小，俺等又不是土匪强人，俺先问你，这酒要驮到哪里去啊？啊，这黄泥岗上强人太多了，我都被吓坏了。这酒啊，是我从村房头拉出来，沿途叫卖，没有固定的地方。啊，你这酒多少钱一桶啊？5贯足钱。5贯，不如大家凑些钱买上一桶，解解暑吧。来，谁让你们自己买酒的？啊！俺们自己买酒解暑，与你何干？你还打俺们？这些绿林强盗的勾当，岂是你等所知？多少好汉就被这一碗蒙汗药麻烦了，你知道吗？樊九的，不要理他，自卖俺们一桶，俺们就找人来吃吃看，到底能不能被麻烦了。哼！这位客官，要是这么说话的话，那我这酒还是不卖的好，省得你们吃醉了，说是我给你们下的蒙汗药。怎的？卖是我，不卖也是我，啊？哼！我正好没处撒气，今天我就杀了你。没人卖这酒，也省得我费这口舌心思。饶命！大人饶命啊！大人饶命！尿了，尿了！我杀死你们！我杀死你们！出来！你这人好生无礼，就会欺负人。这厮不会说话，又比谁都怕强人，被不见人影的强人吓得失心疯了。你又何必跟他一般见识呢？你就卖给我们一桶吧。是。哎呀，我不卖，不卖了，不卖了！说半天我也不卖了。天气这么炎热，自有那愿意喝蒙汗药的人来买。你就卖我们一桶，卖一桶，卖一桶不就？就卖一桶，走开！哎，汉子，
哎，别生气嘛，这里到处有强人出没，出门在外小心驶得万年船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依我说啊，你就别生气了。哼，那厮一口长刀，腰里还背一口短刀，我看他就是强人。哎，汉子，我们呢，正好想吃些酒水解渴，你就卖给我们一桶，如何？不卖！我的酒啊，我拉到村房中去卖，哎，省得被人家泼一头污水。我说你这个人呐，真是不懂事儿啊！是他们骂你，又不是我们骂你，你反正是要拿去卖的，卖给我们一桶又如何呀？哎呀，你就当做是施舍茶汤，天儿那么热，我们渴的都快要死了，全当是救俺弥命，行不行啊？卖你们一桶吧，也不打紧，关键是我没有瓢碗吃酒啊，这怎么办呀？那不打紧，我们自己有瓢，正好用来舀酒。哎，来，慢点啊！哎，来，各位，来，有酒吃啊！快打开！来，哇，好香啊！啊，来，给我呀！好，来，好酒啊！哎，用瓢，都吃酒啊！来，多吃点酒。哎呀，真是好酒！来，多吃点。不错，好酒，好，给你啊，给我一瓢，吃啊，喝点酒，再吃点枣。对。不是小人我云山雾罩啊！小人的酒，哎，在这方圆100里数第一。怎么样？好酒。来一瓢。哎呀，这回你算是救了我们7个人的性命啊！这鼠窃去了一大半了。哎，汉子，还没问你呢，这酒怎么卖？5贯足钱1桶，10贯1担，不还价啊！哎，依你5贯，能不能多饶一瓢啊？哎呀，饶不得！我这是小本生意，本小利薄，讲好的价钱就不要再提了啊！好，就依你。嘿，你偷酒还，你干什么呢你啊？你偷酒你不是答应给你钱了吗？耍不还价的，你干什么呢你啊？偷酒贼！你说你这个人真小气！走，不喝了！哎，太小气了，真够小气，太小气了！老督管，你就和杨志那厮说一说，卖枣的姐买酒来吃啊，没事，也没发现有人被迷倒。我们也买一桶，论人嗓子也好啊。这天儿，这天儿又热又渴，再说这岗子上也没有别的水可吃啊。啊，老夫也干渴难当，我说说看啊。好。杨执事，老督管请讲。那帮贩枣的客人啊，已买了他1桶，我见另1桶也被他们吃了1瓢，那帮人倒还平安，想必这酒还比较干净吧？啊，嘿嘿，不如让众人买了这1桶，胡乱的解个暑气，你看如何呀？督管既然这么说，那就买吧。吃完了尽早动身。好，买酒，快去买酒！那瓢酒钱得还我。来，俺有钱，
卖给我们一桶。你们用来干什么？卖给我们一桶。我这9柳门还要，吃不得啊！嘿，汉子，你怎么如此计较啊？快渴死我们了，你就卖给我们一桶吧！啊，卖一桶不卖，不卖。哎，卖一桶就卖我们一桶吧，就卖一桶。来，哎呀，汉子，你这汉子也忒认真了啊！你说你偌大个汉子，何必跟他们计较个没完呢？你索性把酒卖给他们，就当是与人方便，也省得你挑到街村再去叫卖，是不是啊？是啊，对呀，对呀，是。啊，也罢了，这桶酒啊，我就卖给你们。哎，但是你们有吃酒的家伙吗？哎，不打紧，都是出门在外，行个方便不就行了吗？来，接2个瓢给他们。哎，兄弟们，酒来了！终于吃上了！哎，别抢！哎，别抢！别抢！哎，别抢啊！我还别抢啊！哎，你给我留点！你给我留点吧！来，快抢啊！对呀！我！哎呀，慢点，没事。哎呀，有。杨继祥，吃些酒，解解渴吧。啊！哎，他们给我留点。嘿嘿嘿嘿，哥哥，你看，好了，倒了，行了，不行了，来。